兄弟们，我们未来提车以后的第一件事啊，并不是着急去贴车衣。我们来到后排，打开车门以后，你会发现啊，在我们的主驾驶和副驾驶的座椅下面呢，有2个直接这样裸露在外的一个空调出风口，而且它这个里面啊也是非常非常深的。如果说我们脚下的一些石子啊，包括一些衣物啊，一旦掉进去以后啊，我们每次开启空调呢，车里的话就会产生一些哗啦哗啦的异响。你像原车的话，它已经给我们做了一层防护了。但这个孔洞的话，它比较大，它只能防止住说这种比较大的石子，一些小的话呢，它是可以直接进去的啊，维修起来非常麻烦，需要把整车的座椅和地毯啊全部给它拆掉。我的另一台车呢已经吃过亏了，推荐每个车友啊都去给它安装上这种空调出风口的一个保护罩。然后安装方法比较简单啊，把后面这个背胶呢直接给它撕掉，然后对准我们原车的空调出风口，直接啊这样给它对准，然后粘紧啊，粘紧以后呢，看到没，整体的颜值特别高。有了它以后啊，车内所有的零食以及衣物啊，全会被遮挡到外面。同时的话呢，它也不会影响我们原车空调出风口的出风，看到没啊？然后到晚上的话啊，它还会映射出我们座椅下的这个氛围灯，特别的好看。还有就是我们在选择空调出风口罩的时候啊，一定要选择这种不锈钢的。如果说选择铁的话啊，时间久了它会生锈啊。未来所有的车型都是有的，需要的车友们呢，可以到左下角按照自己的车型去选择啊。